发现有女生靠近，这名黑衣男快步冲上前，吓得对方转头狂奔，似乎是对这反应很满意，黑衣男才和旁边这人一起离开。但其实他们不止做事对人攻击，甚至还故意咳嗽，多次办案地点都是在这。每次都在新北市徐汇中协捷运站外挑选下手目标，甚至还特别挑选落单的女生。附近店家都认识他们，但也无力约束，只能提醒民众多多注意。吓到非常的错愕，就觉得蛮恶劣的。警卫的说辞的话，他们两个常常会在那边游荡。其实这两人是双胞胎兄弟，今年31岁，平时没工作，就在捷运站周边闲晃，恶作剧吓人也不是第一次了。但这回哥哥还对女生咳嗽，虽然有戴口罩，不过疫情期间这种行为谁都无法接受。辖区警方调阅监视器，将两人通知到案。该兄弟党表示，并未有咳嗽、发烧等症状，仅是因为好玩，所以才恶作剧。当事人虽未提告，警方仍将依《社会秩序维护法》第63条第1项第6款裁处。虽然说没有相关症状，一切都只因为好玩，但这样做已经让人感到很不舒服，把自己的快乐建筑在别人的痛苦之上，现在落入警方手中，有比较好吗 ？TVBS 新闻周日冯思欢新北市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 TVBS 新闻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也请下载 TVBS 新闻 APP，随时掌握国内外大事。